大家好，这一段我们来讲一下干湿，干和湿的对比。比如说我们画一朵花这边的水分比较干，出现一些枯笔那么右边我们就让它出现非常湿的水分很多还要多一点，干湿的对比非常的强。然后左边的干的里面也有一点点湿这样它会形成互衬有干的显得湿的更湿，有湿的也显得这个干的更加明显。如果是画小花也是一样这个已经出现干的了，那么这边我们就让它水分多一点笔尖沾水就行了它自然就会水分多一点。但是这个要有一个度干湿的对比，而且它们还要结合干的里面也有湿的，然后湿的里面也要有一点点干的，这样它们才会融合在一起。比如说画大花比如说这里我们出现很多干的这一组都是干的那我们就沾水，沾一点点颜色，水分很多很明显的让它出现一个干湿的对比节奏。干的里面也有一点湿的干的这个湿的里面也出现一点干的，这样它就非常明显而且有互衬关系。大家一定要举一反三同样是这一个关系，我们可以出现各种各样不同的比如说我先画一些湿的水分很多然后在下面我们就可以画一些干一点，水分少一点，颜色重一点这些小花苞我们就可以干一点然后湿的里面也出现一些干的和它们结合，而且要很明显一张画里面少不了浓淡干湿，只要有这样的淡的它也有干的这样它出现的才会有对比，才精神。这样让湿的地方更加湿。然后我们把它串联起来。所以一朵紫藤我们要注意的关系非常的多
沾藤黄，沾胭脂。这个干湿对比就非常明显。我们做到了大小、疏密多少，还有干湿，还有浓淡。下一段我们再讲一下虚实。这些干湿的对比这些地方就是非常的干，这些地方就非常的湿。干湿的对比非常的强烈。它们之间都是互生互衬的一种关系。